为了培养小朋友学习画图的兴趣，甲培养艺术素养的基础，博洋乡立图书馆连续17年办理博洋乡小小艺术家画图作品精订活动。今年参加精选的作品拢总288件，为内底选出50件优等的作品来展出。但是为了防疫取消开幕大会，奖状甲奖品皆由乡长到学校来颁发表扬。乡长是颁发奖状甲奖品，予得奖的同学，并且鼓励因持续创作，予艺术教育扎根。这个精选主题是爱护小动物甲校园生活，希望小朋友自细汉爱护动物，来培养爱心甲尊重生命的观念，进一步刻画对生命教育的认知。因为武汉疫情严峻，所以我们就改在来各学校亲自来学校送奖品给得奖者。因为浦原乡小小艺术家已经成立有17年，那我们鼓励孩子创作思想，然后我们今年的主题是动物，然后希望教育孩子能够尊重生命，然后有爱心。家己的作品得奖，学生拢真欢喜，也希望大家拢能爱护小动物。我画的是不要乱喂动物。为什么？如果乱喂它的话，有可能会越来越多的野生动物。我画了猴子，还有小鸟跟兔子，希望大家能够爱护它。这届博洋乡小小艺术家联展将在图书馆3楼电影文化馆展出，欢迎兴趣民众前往欣赏。新中华新闻蔡良谦播讲，采访报道。